暂时把麦克风关掉。现在我们就正式开始来读诵。恭送帝君无魔真经，观考人验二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人正道统，了脱生死。从此门必向帝王将相，平和论，功过对错问己身，君临天下陈世宪，赏善罚恶五谷祥龙八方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网络不真水顺，真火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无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纯。网络不顺了，跳出来了。网络不顺，弹出来了。网络不顺了吧？网络不顺了，弹出来了。重新。重新连入。弱小，网络不顺了就会不清楚了，中断了。夜快到，毫不停，一点财后，更比我被打坏，一点好。要弹出来了，网络不顺要弹出来了。真不容易啊！网络不顺弹出来。关机，重新开机看看。关掉手机，重开看看。有时候网络会不顺的。开机怎么也这么难呢？要开很久了，看，得来不易啊，都要珍惜啊。
论曰：成功居礼官，则利益缓。这个是《后汉书》。得来不易啊！有活宝都要珍惜呀、上网不顺。有办法用哦。再试试看。看来网络不顺横扫千万军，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天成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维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驯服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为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殊无困苦，必以19战。汉节所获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血吞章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易守，佞臣利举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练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生死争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共莫三捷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人人起义，气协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无事？
金宫儿童印证，才是中再义。而已是如中网络不必心，顺呢，让跳过公去。堂仔细八卦中义如问，经史。大考大验，大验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，大节不义，一律殆尽，无饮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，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厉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磋，以利琢磨，四堵八邪，荡然无存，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，终身廉洁，立德立贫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，无抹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尽存诚，必有感应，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循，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爱和元气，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，避灾成祥，遵经孝行，转运感命，经传千秋，言则积沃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，无抹真经，浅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云，唯独无气，地气精中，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，均哉不枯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现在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无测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网络不顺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佛朵青莲去超生，是改白羊子，生耳眼，每日心
常持念开办，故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心人无说话。劳酸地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地亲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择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，拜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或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长宇，文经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各位前贤读经诵经，一切功德圆满，祝福各位圣凡如意，大富宏展，谢谢。后学要学习。今天讲一句话，今晚诵经诵得很棒。感恩。谢谢，感恩那点传世慈悲，感恩不全人慈悲，感恩各位领任各位护领任，感恩点传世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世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点传世，晚安，晚安。优秀啊！点传师很优秀哦。感恩和谐，学习，谢谢啊。哎呀，念南无是正确的了。谢谢，感恩慈悲。有空来花莲啊。感恩慈悲。有空来花莲啊。是的，感恩。